法国朋友也因此要赔人家10万块。可是呢，当这位吴先生询问在台北的原厂时，原厂却告诉他，其实呢，整片门换掉也只要7万块，等于跟嘉义原厂的价格差了3万块。现在这先生质疑原厂是不是在卡油，往后退，然后这时候电视车直停在这边，刚好撞到他的侧门。关于案发现场，吴先生好生气，他说 A 到这款百万名车，原厂的维修报价竟然高达约10万元。我只在车上，他觉得撞击力道很小。今年3月，吴先生把白色小客车借给法国朋友开，但法国人倒车的时候，右边车尾不小心 A 到停在路边的百万名车。吴先生说，小客车的车尾只擦出几道擦痕，表示撞击力道不大。但名车的车门凹了个洞，车主开回嘉义原厂鉴定，技师却说已经危害到安全结构。但是我觉得我们拿回来之后，我觉得结构上面没问题啊，这也没有防撞钢梁啊，都没有啊，是蛮夸张的啦。他就觉得他外国人比较好骗嘛。法国朋友认赔了事，但吴先生越想越不对劲，再到别的原厂问价钱，没想到同一扇门，两个名车原厂的报价竟然不一样。这个门修复起来差不多17万块左右，那嘉义厂的他报价达到10万块，但是我觉得说中间的价差为什么会差这么多？其实我也很纳闷呐。怎么嘉义原厂硬是多3万？我们询问车厂，据说今天放假无法回应。吴先生已经向总公司申诉，要替法国朋友讨回公道。东森新闻吕先生、朱伟在新北市报道。